啥也别说了，舒芙蕾现在弹幕就给我打上了，能不能成功？上次做舒芙蕾居然失败了，一般失败了我也不想做第二遍，但是很多人说舒芙蕾是很简单的甜品，这我要是做不出来，以后我都不好意思叫自己甜点的神了。再搞一下，这回我是看了很多教程啊，细节我都知道了。黄油我们给它加热融化一下，如果你家有微波炉，叮个5秒钟10秒钟啊，但是我家没有微波炉，我们就只能用这个水浴加热。黄油融化好了，我们把它抹在我们的模具上。上次我用了一个碗一个杯，不同模具他们需要的这个烤制时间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这次就专注一个啊，可必须给它成功。然后这个碗里头我们再给它来上一勺糖，哎，我这糖怎么结块了，放时间有点长了，让它这个碗壁上面都挂满这个糖，到时候它可以更好的爬升。我上次做就只涂黄油没放糖啊，就爬不上来，这回感觉它应该能爬上来了。我们取4个鸡蛋，蛋黄我们用手取出来啊，之前我都是用那个蛋壳分离。用手好像更容易哎，当然它有的这个蛋黄上会沾比较多的蛋清。呀，吓我一跳，它还有没碎，它要碎了我这盆蛋清就完蛋了，等会儿打发不了了。 OK， 你赶紧过一边去吧。锅里我们放上45克黄油，等它完全融化，我们这个全程都是用小火的啊，全部融化之后加入20克低筋粉炒粉。哎，我这锅有点大，要有那种小小的锅比较适合，炒一炒炒一炒，搅拌完我们再来160克牛奶小 milk， 加热个2分来钟，哎，它就变成这种糊糊了，然后就可以关火了，有点像那个芝士哦，拉丝。蛋黄加进来啊，利用他们这个什么呢，余温给他们这个混合在一起。这不就是卡士达酱吗，只不过是跟我上一期做法不一样啊，这次我换了个教程。混合完啊，给它盖上盖，给它保个温，然后我们回来打发这个蛋清。60克白糖分3次加，先加一点，然后用我们这个音乐打蛋器给它搅一下。然后再加点糖，给它打到这种湿性发泡，小弯钩不是小直钩啊，它应该算这个湿性发泡吧。稍微快点蛋白霜进来，给它们混合一下，混合一下。哎呦啊，好像是芒果冰淇淋。再给它们都倒回我们的碗里头。完了，我感觉我这碗有点小。好像是那个芝士啊，炒底翻拌啊，跟那个做蛋糕似的呢。给它们翻拌均匀啊，慢慢拌。OK， 大功告成。然后给它倒在我们的这个碗里。这个碗说实话，我感觉这个黄油我整多了，底下都是黄油。然后这个糖吧，它也不是很均匀，但是呢，它应该不会有那么大的影响啊。我们给它倒碗里啊，别倒外头。啊，不会这一碗能装我一大盆吧？啊，等会儿，给我整懵了。为啥这一个小碗能装这一盆的面糊啊？它全给装下了，那也挺好的。说实话，因为我就打算好好做这一碗，然后我们给它在桌上震一震，给震完了之后，它表面就变平整了，但是感觉它要溢出来了。太多的话呢，我们就用这个大拇指给它这个修一圈，修一圈。我手洗了，没事啊。而且人家教程多了也会抠出去的，灵活变通。没事，自己吃，手也洗了，干净的。啥也别说了，舒芙蕾现在弹幕就给我打上了，能不能成功？就第二次做舒芙蕾，这次能不能成功？就看这个品相，它就是成功的样。拜拜拜拜拜！我欢喜。OK， 兄弟们，让我们看看这次做的怎么样。这不是大成功？成功了吧？这是。OK， 然后撒上点糖粉，就一下子就不一样了。再给它来点啥呢？炼乳，我们给它画个小笑脸吧。哎 ，OK， 可以。OK， 不能拍了，它这个炼乳都躺的什么样了，都看不出来是个微笑了都。但是我发现它非常的短啊，这就是舒芙蕾是吧。首先点评一下吧，绝对比上次我做的好，是不是？上次我做那个都是瘪的，这回咱们起码说是爬升出来了，它这个升上来了，升上来了，感觉这次应该是80%成功吧。 OK， 我们来尝一下味道，上次我那个直接做成个饼了，看看这次里边是什么样的。沦陷了。中央气象台预计，从明天开始，新一股较强的冷空气将来袭，这也将是今年。我说为啥沦陷进去了呢？它里边都是稀的，它可不沦陷进去了吗？啊！虽然我好像没怎么吃过舒芙蕾，但是这个绝对不是舒芙蕾吧？哎。
不对不对不对，这里边都是大稀汤啊，主要是不是这回是哪里出现问题了？是我烤的时间太少吗？但是它上边都已经变黑了呀，这个不是我敢不敢，它就是不能吃吧。我尝一口边边。坏了，这个咋办呢？我不知道是这个舒芙蕾克我，还是我克舒芙蕾，还是这个烤箱暗算我，我以后再也不做舒芙蕾了，拉进黑名单了直接。 OK， 如果想买电视频，哎，这期我都不喜欢，拜拜。Tell the feeling like I'm trapped in my damn mind. Tell the feeling like I'm rapping a damn lie. Tell the feeling like my life is a damn game.